哇，这是什么图？吃货躲猫猫。哇，那谁是吃货呀？我。行吧，那八哥找的话咱们都可以挂机了。哎，等一下。开始吧，地瓜妈妈。大地瓜赶快开。大番薯。开。啊，这我咋进来就死了。我原变成了吃货皮卡丘。啊，小雨狗狗，你再不藏我出去一个大耳光扇死你。哎呀，走了。哦，我变成皮卡丘了。皮卡。你们完了。皮卡。等一下，快点长，还有五、四、三、一，啊，我出来找了啊，藏好了啊。不是，我的宠物还没取消，哎呀，我的宠物没取消。关公面前耍大刀，找死。嘿，咱们刚才看的那个位置，应该就是虎妹子了吧？哈哈，走。现在把有宠物的零食当成重点攻击对象呀！这是谁的宠物呀？这咋有个猴子呢？没有宠物没取消。这咋有个猴子呢？干啥就抓我嘞？哎呀，你这话说的，我本来就是抓你们。行吧，放你一条狗命。走，让我瞅瞅。耶、yeah? 啊！哎呀，你们都藏到哪儿了？小莫，你找得到我吗？哎呀，找不着。这个是不是兔八哥？是的，你快打我！哎呦我的妈！小莫，快点找我呀！不过话说回来，我是红队的，八哥名字也是红色的。我妈说了，不让我跟傻子玩，我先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咋还有一个100D血的呢？小燕子被找到了，完了！啊，小燕子呀，小燕子，说话，哎，哎呦，小燕子变成了吃货皮卡丘，人类美食们快跑！哎，这傻兔八哥现在还以为自己是别人队的呢。哎，我都不想拆穿他，算了，让八哥治愈之乐去吧。找了半天人也不好找，哎，炸！这是哪来的野猴子？哎呀！你怎么掉？不好意思。哎呀，这个虎妹子给我这阵膨胀起来了。看看默默的百段跳。跑哪儿去？来呀，打你呀！好奇怪的要求，满足你！你要过来，我今天必须满足你！别跑！哼，天地无极，万里锁定，默默秒杀妹子术！呀，给我站住！啊，妹子你耍赖，跳房顶儿，臭不要脸，下来！呀，这是你逼我的，看默默的百段跳。小默默你在哪儿？小默默闭上嘴呗，兔八哥别嘚瑟，等会儿屁股给你打歪了。现在就是我和妹子的血海深仇，我俩一v一，还敢嘲讽我？走了。妹子快跑，人头是我的。追妹子追了一路，百段跳都用上了，人头竟然被抢了。接下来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此时此刻我不禁想吟诗一首锄禾。哎呦我的妈！